Hello，欢迎回到白小军频道。今天这期视频教大家如何分析竞争对手他的网站有多少网页。比如说你的对标网站，它有多少篇博客、多少个产品，或者说一些普通页面这样。这个视频的话，不仅教大家如何去查询，还把它背后的一些原理给大家讲清楚。那就废话不多说，开始我们今天内容。先到我的博客网站白小军 wm.com， 然后到这个页面，我在这里用 AI 编辑了一个简单的小工具，在这里输入你要查询网站的域名，这里域名一定要填写完整，因为有的网站它可能是带 3w 点，有的它就不带。输入好之后，我们点击下面这个分析的按钮，这样的话，它就会自动分析这个网站的站点地图。在右边这里会显示当前页面的总页数，当然这里的总页数是站点地图中的，因为有些网站它可能某些页面被它隐藏了，或者说它没有放到站点地图中，这些页面是不被统计的。除此之外，它会显示这个站点地图下面有哪些子文件。你像我的这篇博客，它下面就有5个子站点地图，像博客站点地图，然后页面站点地图、类目站点地图、标签，还有就是作者页面这些。当然，像一些商城的话，它可能还会包含一些产品类目这些。这个等会再给大家演示。你可以直接点击这个三角把它展开，然后访问你想要访问的页面。除此之外，在下面还有一个下载 Excel 表格，我们也把它下载下来。这样的话，也可以在桌面本地打开。它也是根据页面的类型做了区分，然后你可以查找你需要页面的链接。这是我博客网站的站点地图，然后我们再换一个，我再选择一个工程机械类的网站，把它的域名输入到这里，点击分析，然后它也开始寻找当前这个页面的站点地图。从右面这里可以看到，它的总页面就是176个，然后下面只有一个 sitemap， 我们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打开，这些就是这个网站的链接。像这种只有一个 sitemap 文件的网站，我们可以根据它链接后面的名称后缀来判断它是属于哪个页面。它下面像这种这个 products details 这种基本上就属于产品的详情页面，像这些把它给它标一下，这些应该就是它的产品页面，我们随便点中几个，然后在窗口中打开看一下。像这个的话就是产品详情页，然后我们再换一些链接，下面这个，这都属于产品详情页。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其他类型，像这个很明显就是 about 的页面，就是关于我们嘛。然后还有一些，比如说这个产品列表，这种属于类目页或者说分类页这种，我们也把它打开。这个页面的话，就是这个类目下的产品。这是统计站点地图网页的方式，但是这种方法的话，并不是所有的网站都可以统计。比如说，我这里再换一个网站，这个网站的页面比较多，所以说它的时间会稍微长一点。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整个分析的过程，在这一步它成功的找到了这个站点地图，但是它在打开这个站点地图的时候，有一个子站点地图它是打不开的，也就是这个产品站点地图。下面的话还有一个产品标签的站点地图，也就是说，其实统计的结果并不包含这2个子站点地图。这主要是因为我用 AI 去编写这个小工具的时候，它调用的是一些免费的接口，所以说
它不是特别的稳定，然后有的时候如果对方的网站它做了一些防抓取或者之类的措施的话，那么它的页面也是抓取不了的。所以说，如果你在使用这个工具去查看对方网站站点地图的时候，发现这样的错误的话，你可以直接把下面这个请求失败的链接给它复制下来，然后在新的页面打开。现在看到这个页面就是这个网站它下面的产品站点地图，这些都是它网站产品的链接，我们可以打开几个看一下。这些都是它网站上的产品，总共的话有1000多个。这是我在博客网站上放置的一个免费的小工具，因为调用的是一些免费的接口，所以说稳定性不是那么好。然后我们接下来介绍查询对方网站站点地图的一些原理。它的原理非常的简单，大多数的网站它都会在根目录下提供站点地图，因为这样方便搜索引擎去抓取。而这些站点地图的类型基本上就是网站域名后面加上/sitemap 点 xml， 还有就是/sitemap 一个下划线 index 点 xml， 这两种的话是最常见的站点地图形式。当然除此之外可能还会有一些旧的形式，你像这种 sitemap 点 html， 还有其他这些，当然下面这些非常非常少见，最主要是上面这两种。所以说如果你想查看你竞争对手的站点地图，你就直接在它域名后面去试这几个链接形式。比如说这个网站，我在它后面给它加一个/sitemap 点 xml， 然后回收，那这个就是它的站点地图。上面这个小工具，它的意思就是找到这个网站的站点地图之后，把它上面的链接给它统计下来，在下面这里就可以直接去下载到你的电脑本地。我们再换一个网站，还是把后缀给它粘贴上来。下面这些就是这个网站的子站点地图，而且我们可以看到，我刚才在这里输入的是 sitemap 点 html， 它自动更换成了-index， 换成了这种格式。它是由这个 SEO 插件去完成的。你像我前面讲的 RankMath， 它形成的也是一样，它会帮你把网站的站点地图给它细分，这样的话更便于收录。像碰到这种站点地图的话，你就可以更方便的去查看它这个产品的站点地图，还有就是页面的站点地图，你可以根据它细分的种类去单独查看对应的内容。不同网站的站点地图链接可能不太一样，但是基本上就是这几种。如果说上面这几种你都试了，还是没有找到的话，我们再尝试通过这个 robots 点 txt 文件，你就把这里的后缀 robots 点 txt 也给它复制下来，你就到对应的网站，把它粘贴到域名的后面，把它打开。在这里面你查看它是不是有这个 sitemap 的文件，你比如说这个，然后这就是它的站点地图的链接。你在新的窗口把它打开，就可以看到它的站点地图了。我这个页面上面这个工具就是结合了方法1和方法2。如果说非常不幸，你上面几种方法都没办法查找对方网站的页面数量的话，然后你再使用第3种方法，就是市面上的一些免费的工具，它可以专门查找对方网站的页面。比如说我这里推荐的这一个，它是免费的。我们在新的页面打开，在这个框中输入它的网址域名，然后点击后面这个 Start， 它就开始帮你统计那个网站上面有多少的页面。这款工具的话，可以免费统计500个页面，对于一般的网站来说应该是够用了，不过它需要的时间可能稍微长一点。大概过了几分钟，然后它就相当于把你整个网站的页面全部扫描一遍，然后链接都记录在这里。
我们可以点击下面这个 View Sitemap Details 去查看它的一些详情。这种方式的话，它扫描的就更加的全面，基本上你在站点地图中的链接，不在站点地图中的链接，它都可以帮你去找到。然后唯一的缺点就是它有500条的一个限制，不过对于一般的网站应该是够用的。下面这些就是它统计出来的链接，上面这里的话也有一个下载的按钮，不过它没有给这些站点做归类，然后它下载下来的样式可能也是这种，看起来会稍微麻烦一点。不过你可以通过一些 AI 工具，然后把里面的内容给它重新做一个统计就可以了。这是通过外部的工具，然后我们再来看最后一种方法，这个就是之前给大家讲的一些 SEO 的工具，比如说这个 SEMrush， 我们在之前专门出了一个系列教程，讲了这个 SEMrush 的使用教程。想学习 SEO 的话，可以去看一下这个系列。你在使用这款工具的时候，它会自动帮你去扫描你网站上面的网页，以及检查这些网页可能存在哪些问题，对其做一些优化就可以了。以上几种方法的话，都可以帮助你去查找竞争对手它有多少网页。对于绝大部分的网站来说，上面这些方法是足够使用的。如果你觉得本期内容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点赞、收藏、加关注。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